为什么社会充满戾气？因为我们正陷入一场低端互殴的生存游戏。最有效的管制工具不是皮鞭，而是那部内容零负担的免费电视，它把你的大脑格式化，让你忘了为何腰杆站不直。这种恶性循环叫剃毛效应，对强权不敢咳嗽，就把满腔冤屈当成馊水，倒给比你更惨的弱者，向上磕头，向下拳头，白天看电视洗脑，晚上上网找人互撕，打赢了也只是在帮管制者擦鞋，用的是你最后的尊严。别让电视机取代你的前额叶，真正的强者是敢抓在沈默中发声，而不是在蚁穴里互咬。保持质疑，保持怜悯，别把自己活成一颗只有负能量、没有思想的愤怒小鸟。